啤酒、饮料、矿泉水嘞，花生、瓜子、八宝粥，让一让哈。这绝对是我看过最恐怖的飞机，机长被鬼手蒙住了眼睛，不知将飞机开向何方。鬼空姐推着破烂不堪的餐车在走道里叫卖。突然，鬼空姐不见了，只留下那辆餐车停在原地。为了在女朋友面前展示自己勇敢的一面，阿伟壮着胆子缓缓靠近餐车。看起来似乎并没有什么危险，然而下一秒，餐车不见了。紧接着，阿伟的女朋友就在座位上诡异地抖了起来。就在众人不知所措的时候，女孩突然起身。娘娘，佢们有到啦！有天不赤，有東大，好嘅東大。随后，女孩恢復了正常。可高僧告诉大家，这架飞机上充斥着大量的怨气，看来他们肯定是凶多吉少了。乘客们听完立刻不淡定了。为首的梅姨大声质问空姐小美，为什么刚才阿飘会呼叫她的名字，让小美给大家一个解释。无奈的小美只好说出了真相。原来就在几年前，小美经历了一场空难，飞机上的人突然莫名失去理智，开始自相残杀。好在小美及时躲进了休息室，才能逃过一劫。看来这架飞机很有可能就是当年的失事客机。为了证实自己的猜测，小美用手电筒照向了舱门，只见门上突然出现几道带血的抓痕。3只浑身是血的鬼空姐突然出现。众人被这恐怖的一幕吓坏了，赶紧疯狂逃命。然而阿伟的女朋友一不小心被绊了一跤，他哀求阿伟帮他一下，可阿伟哪里管得了什么女朋友，转身就要逃跑，可奈何出口被一只阿飘挡住了，他只好调转方向，准备将女朋友扶起来。然而女朋友却诡异地笑了起来。很明显，女人已经被阿飘附身。紧接着，她就站起身来给阿伟跳了一段舞蹈，可能是跳得太难看了，阿伟忍无可忍，结束了女友的生命。另一边，梅姨发现女儿蹲在角落里一动不动，于是上前想要将女儿拉起来，然而这一拉不要紧，竟扯掉了女孩的胳膊。低头再一看，那哪里是梅姨的女儿，明明是一只浑身燃烧的阿飘。好在一旁的和尚拼命地诵读驱魔咒语，可能是咒语起到了作用，阿飘消失不见了。为了找到梅姨的女儿，和尚陪着他来到了另一个客舱，然而他怎么也不会想到自己会因此丢了性命。